那个面授课，因为大家次数少，所以大家会更珍惜这个同学相处，然后所以那种感情是更密切。那我上了非同梦课以后，我发觉刚开始是很吃力，后来我们也会跟别的班级，就他们比较主要是实体课程的其他班级来上，但发觉我们班上同学并不差，主要是我们在资料搜寻上是很强的，那就是因为网络课程的关系。那其实在线上的课程呢，我们会学到一些理论，还有老师去放上去的个案的研讨，那我们会透过一个 iCan 的平台去做议题讨论跟回复。那其实透过这个平台，其实不管老师或同学之间的互动其实都很有亮点。同步网络课呢，其实就是在同一个时间，然后大家老师啊、同学啊、助教都在不同的地点，其实老师会运用那个线上有一个机制，就是可以及时去投票表决大家的意见，然后还会分组去做讨论，分组去做辩论。所以他分组以后，大家可能只有听到彼此的声音，所以先讨论出一个答案，跟老师会随时从里面抽一个代表出来做一个结论。它整个教材事实上阅读起来也需要相当时间哦。这个我是觉得这是一个网络课程的优势啦，一个好处。比如说我现在工作的时候，我事实上给电脑打开去看一下，因为我之前前一天所看的单后续的单元到哪里。我还蛮喜欢它是有清楚的图像引导，看到它的图像一个架构，你就大概会有比较会有概念。然后呢，还有老师的影像、老师的声音，那就如同呢这个在实体教室一样。